这套房子的入户门不是很起眼，但是走到后院别有洞天，占地4 acre， 你没听错，这是我目前拍摄的最大一套占地。4 acre 是16万英尺，大到这个数字我自己都难以想象。上面是主建筑，然后慢慢走下来，这边有一个很大草坪，有一个塑像，然后往下走有养马的马厩，外面一圈可以骑马。占地4万尺，室内是8000尺，7房9卫，售价是1200万不到，1190万。它有自己的网球场、泳池，还有 pool house， pool house 就游泳池旁边的一个休息室，两个卫生间。这个房子院子完全可以搞婚礼 party， 非常巨大。往下走是泳池，还有水景。旁边这是一个泳池旁边的一个休息空间，里面是一个客厅、娱乐空间，还有两个卫生间。我们到这个位置来看一下，它下面的网球场，看到了吗？这个网球场也属于这套房子，是一个私人的网球场。旁边步道下去可以沿这个院子走一圈，可以散步。这些粗壮的树木都是属于这套房子的。这里还一个遮阳棚，可以家人可以在这边看孩子们游泳，在遮阳棚里面晒太阳。在这个角度看这个房子非常漂亮哦，后院巨大，室内也很大。从这里往下走，沿着树荫往下走，可以绕着房子一圈。下面有网球场、篮球场、泳池。好，这个视频先拍到这儿，我们一会儿看看室内，这个房子的室内空间，看看有没有机会拍摄一下室内。好，我是河马费马丁，带你看南加州最好的豪宅，有兴趣约我看房，谢谢大家。